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来好好聊一聊奥数。本期影片分为4个部分。首先，我会跟你分享的是奥数 Q&A， 包括了什么是奥数，奥数和学校数学有什么区别，以及一些常见的关于奥数的问题。第二个部分，我会跟你分享的是小学生、中学生以及大学生分别可以参加的，总共有54个奥数比赛。第三，跟你分享奥数学习方法，以及最后奥数都在学什么，包括了跟你分享10大重点奥数知识，以及10道有趣的奥数题目以及它的解法。那在我们进入正题之前，让我先分享一下我自己的奥数故事。在以前呢，奥数比赛不多，也没有什么机会去了解到相关的资讯，所以我是很迟才开始接触奥数的，大概16、17岁才开始慢慢接触比赛吧。那幸运的是，我在毕业之前有参加了几个比赛，并且有取得了一些荣誉。但是呢，尽管我对奥数的热爱是慢慢的增加的，但是在毕业过后参加奥数比赛的机会就不太多了。再加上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造成很多比赛的停办，让我决定从比赛员的身份转变成一个可以训练学生去参加比赛的奥数老师。是的，此外呢，我还在2021年的时候推出了我的第一个线上课程 Kangaroo Math Competition 的这个备战班，目前呢也已经累积了113位学生。那对我来讲啊，其实教学生的乐趣是更大的。更让我欣慰的是，我的学生在许多的奥数比赛得到了非常优秀的成绩，看到学生的成绩比我还要优秀，让我觉得更大的满足感。好啦，那我们正式进入今天的正题，第一个部分奥数 Q&A。 第一个问题，什么是奥数？奥数的全称叫做奥林匹克数学 Maths Olympiad， 它是一种高水平的数学学习，锻炼学生通过应用数学知识还有技巧来解决复杂的数学问题的能力。那很多人都会想到这个问题，就是说到底奥数跟传统的学校数学有什么区别呢？首先我们可以先看它的着重点啊。学校数学着重的是学习理论还有基础，奥数呢是我们用我们所学到的这些理论跟基础来去解决实际的问题。解题方法方面呢，学校数学一般会鼓励学生怎么样的题目就按照这个同样的标准解法去解，但是在奥数里面我们反而会鼓励学生去思考有没有其他的方法，不同的角度全面的去解决问题。难度方面呢，奥数是比学校数学来得难的。那我们还有发现一个特点，就是数学好的学生，比方讲你的数学在学校考到100分，你去参加奥数比赛你不一定会拿奖的。但是如果是一个经常在奥数比赛拿奖的学生，他们的数学通常都不差。那可能我这样讲啊，对你来讲还没有办法想象得到到底它的区别是什么，所以我们马上就来讨论几个数学题例子。首先学校数学的话，它可能会问你的问题，就比如2175除以30等于多少？这个怎么做呢？我们用 long division method 除法，这个是在小学3年级就已经有学过的方法，你会拿到的答案是72余15。但是奥数的题目会怎么问？比方说这样子的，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呢，它填了很多的空格，一样是除法，不过它只告诉我们最终拿到的余数是98。这边可以看到的是一个4位数除一个2位数，拿到答案是2位数，然后余98。这样我们找到这边所有的数字，或者说找到原始的那4位数是什么。然后怎样解答这种类型的问题呢？因为它需要的是思考很多逻辑啊、逆向思维啊相关的东西。首先我们可以先思考一件事情，就是余数呢是必然会小于除数的。怎么说？比方说5这个数字如果是除数的话，那任何数字除以5的话，你会拿到的答案都只可以是你的余数只可以是0、1、2、3、4的其中一个而已。因此 based on 这个原理呢，我们可以知道今天如果我的这个除数是一个2位数，而且除数必须要大过这个余数的话，大过98的2位数就只有一个可能性，也就是99了。所以我们找到了这一题的除数，这题就会变得很容易了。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什么？首先98上面的那一个数字是一个2位数嘛，99乘一个数字拿到一个2位数，这个数字是多少？只有一个可能性而已。OK， 因为99乘2或以上的数字你就会拿到3位数了，所以99乘1拿到99，那上面的那一个3位数就是什么？很明显我们平时是会通过减99拿到98，所以逆向思维放上去看，就是它们两个的总和，99加98等于197。当我拿到这个数字过后，我的这个7就可以自然把它搬上去。然后这时候我又看到那个197上面的那个2位数，它是一个2位数嘛，99乘什么数字拿到2位数？这个跟刚刚其实是一模一样的原理，只有一个可能性。最后19加99拿到118，我们就完成了这题，也就是1187除99，你会拿到这一堆东西，还有余数是98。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奥数跟学校数学的一个很明显的不同。当然它的题目也是比较有难度的。
除此之外呢，比方我们看下一个例子哈，这是几何 geometry 的题目，我们要找面积 area。So 阴影部分的面积是多少？学校数学它会给你的形状可能是一个很明显、很 straightforward、很简单的，所以这边我知道答案就会是4×2=8咯。但是在奥数里面呢，它可以给你一些非常特别、奇形怪状的形状。那要怎样去做呢？其实我们可以是用一个很有技巧的方式去解答这题的。我也会在这个影片的 Part 4跟你去分享这题的解法。顺带一提哦，就算你是一个没有学过圆的这个 area 怎么算，不知道 a 等于 πr²，你其实也可以做到这题。下一个例子哈，有时候呢，奥数它会给我们一些看起来非常复杂的东西，比方讲超大的数字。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数字本身，如果你去手算的话是非常困难的。而在奥数比赛里面呢，我们是不被允许带计算机进考场的，所以全部都只可以用手和笔去算出答案。那这种题目要怎么做呢？这个我在 Part 4也会跟你去解答。下一个例子，比方说学校数学它可以简单的问你加法的题目，但是奥数它可以问你一些 logic、worst case scenario 最坏打算的题目。那这就是奥数跟传统数学的区别。So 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奥数题目的这个长怎么样啊，还有奥数的解题技巧，记得留守这个影片的最后一个部分。好啦，那还有一个问题呢，是我经常会从家长的身上就是询问我的，就是奥数和珠心算又有什么区别啦？那珠心算是什么？就是那个用算盘来计算的东西。So 它们的着重点是什么？在珠心算里面，我们的题目只会有加减乘除罢了的，所以我们所着重的点在于快速的去计算。在奥数里面着重的却是解决难题，快不快是不重要的。你一道题目你花10分钟、半个小时去做都没有问题，找到最终的答案就可以了。这是它的一个主要差别。那好处呢？我珠心算的话呢，其实我自己本身也有学过珠心算，有拿过一些奖。那在这一方面也算是有一些心得啦。所以我认为珠心算就是当你学到一定的 level 的时候，其实会 involve 你需要去在你的脑海里面想象这个算盘的存在，然后在脑海里面拨珠。所以我认为它对于想象力的提升是很显著的。那 how about 奥数呢？奥数的好处是什么？我们来看这里。所以学习奥数能够培养学生的数学思维能力、问题解决能力、创造性思维、逻辑推理以及分析能力。当然我这样子跟你列出来可能有点玄乎，等下我们在 Part 4正式去看到更多题目的时候，你就会明白为什么奥数可以提升这些能力了。第5道题目，奥数的学习目标是什么？如果讲是学校数学的话，我们平时会有考试，会有测验来知道自己的 level 到哪里。那奥数的话呢，我们有的是奥数比赛，而且奥数比赛有很多，我在 Part 2会跟大家分享。参加奥数比赛有什么好处呢？除了你可以得到荣誉，让你的家人还有自己光荣之外，那你也会拿到一些课外活动分数，以及可以帮到升学。我就有奥数学生呢，他现在是中学，已经去到新加坡留学了，是拿着亚细安奖学金的。这是参加奥数比赛的好处。那奥数适合哪一些年龄段的学生呢？年龄其实并不是唯一的指标。对于奥数老师来讲，我们没有办法直接单凭年龄去评断一个学生的奥数水平在哪里。不过如果你要听我的答案的话，那我可以给你的答案是最早我会建议说最早是7岁开始。但是如果你本身是11到19岁的学生的话，如果你对奥数有兴趣，那你就可以随时开始了的。至于7到11岁的这段年龄层呢，为什么我讲你可以开始，但是不一定要开始也没关系，是因为这段年龄层呢，你遇到的这些奥数比赛的题目呢是没有讲特别难的，所以就算你没有学过奥数，你可能也是会做得到。或者说你问你的家长，你的父母可能也可以帮你去教你，或者说为你去解答到对的答案。所以它并不必然。但是如果你到了11岁或以上，你参加的比赛的难度就会大大的加大，没有学过奥数的话就会比较辛苦了。所以这是我的建议。第8道题目，请问数学不好可以学奥数吗？答案是不需要非常高的数学水平，奥数课程呢本来就可以从基础开始呀，然后逐步的提升。奥数的成功关键因素是什么？就是说那些经常在奥数比赛拿奖的学生，到底他的成功的关键因素是什么？是天分吗？其实不是。我认为最主要的2个因素是，第一个是兴趣，第二个是家长的支持。一般上本身对奥数就有着兴趣的学生，他们会在奥数比赛里面拿到更好的成绩，因为他们在学习的时候会更加认真。当然家长的支持也是非常重要的，无论是金钱上的支持还是心理上的支持。首先
奥数这个领域呢，不管是学奥数还是参加奥数比赛，它都是需要一些金钱。除此之外，心理上的支持，比方讲家长有没有去关注孩子的学习进度啊，这些也是一个孩子成功的一个蛮大的因素。顺带一提啊，有一些孩子其实他们是被家长逼迫去学奥数的。不过有看到一些学生，就是一开始他们是被逼学奥数，但是学着学着突然间对奥数就有了兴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当他有了兴趣，他就认真的学，然后最后也在奥数的这个领域得到非常大的成功。所以可以看到的是，家长的支持其实非常重要，尤其是这个 first step 第一步的支持。好啦，那其实我们已经讲完了这个奥数 Q&A Part 1的 set 了。那如果你有其他问题的话，欢迎你在下方的这个评论区发问，我们可以一起讨论。那我们来到了第二个部分，奥数比赛介绍。奥数比赛呢，我会跟你分享的是从小学、中学、Pre-U、大学，甚至有包括幼儿园，你可以参加的比赛有哪些？一共有54个比赛。说真的，我本来也没有想到会有这么多，在我正式开始去整理这些资料，我才发现哇，真的这么多。那我在跟你介绍这些比赛的时候呢，我会以一个这样子的分类以及次序来跟你讲解。首先是精选，精选的意思就是我选了5-6个比赛出来，是我每一年都会强烈推荐我的学生去参加的。那接下来呢是中小学，中小学的意思就是这些比赛呢，它是有各种不同的 category，包括中学生可以参加，小学生也可以参加，这边一共有33个比赛。再来是小学，这边的小学就指的是中学生不能参加，只有小学生可以参加，我把它放在第3个 category， 以及第4是只有中学生可以参加，还有最后可能比较鲜为人知的，学奥数学到中学完了，难道还可以继续吗？其实是在大学里面也是有一些奥数和数学比赛是你可以继续去尝试、继续去参与的。OK， 那在介绍这些奥数比赛的时候呢，我会跟你介绍的东西，当我在介绍到一些比较推荐你去参加的比赛，或者说比较特别的比赛的时候，我就会花比较多的这个篇幅去跟你分享。如果是一些其他比较普通一些的比赛，那我就会比较简略的带过。这是因为这个影片如果我54个比赛全部都长篇大论的每一个去跟你详细解释的话，那这个影片就会太过的长了。所以如果你对某一个比赛特别有兴趣的话，你希望我针对该比赛做一期特别的分享，那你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让我知道是哪一个比赛是让你有兴趣的，那可能以后有时间可以安排一下。除此之外呢，有必要跟大家讲一声，就是还有一个 category 的比赛呢，我把它归纳为商业比赛。当然我不会主动的在我的 PPT 里面跟你讲这是商业比赛还是不是，不过需要注意的就是所谓的商业比赛呢，就是这些办赛机构它是通过办比赛来盈利，办比赛来赚钱的，因此呢它的参赛费用是很高的。怎么个高法？有一些几百块，有一些甚至到几千块的都有，所以我预先告诉你是不要让你这么吓到。OK， 那如果你负担得起的话才考虑参加，如果你负担不起或者你觉得很贵，那你可以当成我说就好。我之所以还是想要把它纳入进来，是为了让这个影片比较完整，就是无论你是谁，那你都有知道你可以参加的奥数比赛有哪一些选择这样子。在每一个比赛呢，我都会跟你分享的内容包括这个比赛的日期，还有报名截止日期，以便你知道大概几时需要去注意，还有报名费。那这3个东西呢，这3个资料我是 based on 2023年或者是2022年，如果讲2023年的 details 还没有出来的话的最新情况去跟你分享的。OK， 当然为什么我要去列出这个日期呢？并不是说2023年可能很多比赛都已经过了主要是让你去作为一个参考 for 明年或者后年，你对这个比赛有兴趣，那你在明年或者后年差不多一样的时间和日期，你可以开始关注这个比赛，因为它的报名可能就随时就开放了，所以这主要是为你作为未来的参考，而不是去鼓励你今年参加，因为有蛮多比赛是已经过了的。 OK， 主要是因为如果讲它是一个还没有过好的比赛，还没有开放报名的比赛，那它也还没有去宣布它的这个比赛日期，我也找不到这些资料所以我只可以拿最新一年的资料。那以上我接下来会跟你分享的所有比赛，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的资讯，或者是你想要报名参加那一个比赛，你可以去到比赛的官网，你 Google search 那一个比赛就可以了，因为我每个比赛我都会跟你分享这个比赛的全名，还有它的 logo， 这样你就不会迷路。最后做一个小小的 disclaimer before 我们 start。 第一，这54个比赛的列表是不一定完整的，除此之外呢，我放的是至少在2022年或者2023年有办的比赛，有一些比赛可能几年前有办过，但是1-2年没有办了
OK， 那我就暂时没有把它列在这个列表里面。我 assume 这个比赛可能已经停办了，当然未来有可能会办回来，但是我没有把它放进来。第二，这个我所分享的资讯呢，不一定是100%正确的，一切以官网为准。第三，每年都可能会有一些更新，比如讲明年的报名费会起价，所以到时候呢也一样以官网为准。好啦，那我们马上进入我们的这个奥数级比赛的介绍。第一个 part 精选篇，就是一些我比较鼓励我的学生去参与的。除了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是 IMO International Mathematical Olympiad， 又称 IMO， 就是国际的这个奥林匹克数学竞赛。那为什么我要把这个放进来呢？主要是这个比赛其实并不是想要参加就可以参加的，所以我放进来你未必可以参加。不过这个是对于奥数学生来讲，这是奥数的最高荣誉殿堂了。可以去到 IMO 就代表你的数学水平真的非常的顶尖，因为每一个国家最多只可以派6位代表。那如果你是你的国家的 Top 6的话，那你在参加这个比赛的时候，不管是你的报名费机票住宿费食物费衣服这些都会被 sponsor， 就是你可以完全免费的去参加。当然最重要的是你可以认识很多同样厉害的人等等，然后如果拿到一个奖牌，你可以拿到很多奖学金等等。So for IMO 的话，它的一个资格呢叫做你不可以超过20岁，以及你还没有入读大学。这个入读大学是不包括 Pre-U 的，比方讲你现在在读着 A Level， 那如果你的水准够高的话，你是可以代表国家去参加的。OK， 这是 IMO， 为什么我把它放进来？为了给大家一个目标。那这是今年的 IMO， 今年的 IMO 是在日本所举办的，每一年的 IMO 都会在大概7月的时候举办。这是 Malaysia 的 team 的一个照片。那今年的这个比赛成绩跟大家简单分享一下啦。那第一名呢，就是说表现最好的国家是中国，其实这已经是中国连续5年蝉联这个冠军了。那 for 马来西亚的话呢，马来西亚今年的表现其实也蛮不错的，有1个金牌、3个铜牌以及2个 honorable mention。好啦，讲完了 IMO， 那我们来讲 IMONS。IMONS 是什么？其实就是一个IMO 的一个选拔赛这样子。for 马来西亚的话，那如果你要参加 IMO， 你就要通过 IMONS。So 参加 IMONS 呢就没有任何的门槛，谁都可以参加，只要你的年龄是符合11到19岁。然后这是它的比赛资讯是在9月进行，在我录制这个影片的时候，距离这个比赛还有一段时间，所以现在开始去报名是还来得及的。报名费是50令吉。另外顺带一提，这个比赛呢，它的题目是没有中文的，它只有英文和马来文而已。事实上其实有蛮多的比赛，特别是一些 involve 到中学的比赛，基本上很多比赛都不会有华文了的。OK， 所以这是我们需要去 work hard 的一个部分。那所谓的 IMONS 就是如果你在 IMONS 表现很好，那你就有机会进入层层选拔，最后成为这个 Top 6代表 Malaysia 参加 IMO。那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2020年第1届的 IMONS， 那时候我有幸参加了这个比赛，刚好那时候因为疫情，所以有了 IMONS， 所以这是第1届的 IMONS。那刚好那时候我的年龄还勉强符合，就是最后1年的参加，所以我就参加了这个比赛，然后有顺利的拿到了满分以及金牌的这个成绩，跟大家分享。那今年的 IMONS 呢，你可以看这是它的一个award 的 allocation。So 意思就是说，如果你要拿金牌的话，100分里面给你拿到90分或以上，你就符合金牌了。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你可以看到 Silver 跟 Bronze 呢，它的这个门槛其实不高的你拿到60多分，你就可以拿到银牌还有铜牌了。OK， 所以说为什么会这样子？其实是因为我国的这个奥数水平呢，并没有你们想象中的那么高的。我们可以看这个是我那1年的IMONS 啦。OK， 我有拿到这个它的 statistic， 跟大家分享的是，你可以看到它的 mean score 就是平均值，50分满分里面，平均大家拿到的分数是10出分罢了，10多分就代表是1/4而已。更何况如果你去看它的 median 中间值的话更夸张，中间值不到10分，意思就是说有几乎一半的人是拿到少过这个分数的。That's why 有蛮多的奥数比赛，其实你的分数不用很高，不需要对很多的题目，你其实也可以拿到一个奖牌了。Alright， 我们进入下一个比赛的分享 ，KMC Kangaroo Maths Competition。那这是比赛的资讯，年龄是20岁或以下就可以参加包括 Kindergarten， 如果你有兴趣参加也是可以的。比赛是在5月，那报名费是35令吉。所以我之前呢是有录制过这个比赛介绍的影片，跟大家分享过 KMC 了。
如果你有兴趣了解 KMC 参加有什么好处啊，还有我的 KMC 比赛故事怎样拿到我的第一个金牌啊，以及一些比赛策略的 tips 分享，那你可以到我的频道上面去找到这个影片来观看。那 for KMC 的奖项分配值得一提的就是，其实只有前10% 才会拿到奖牌，而在这10% 里面就是说总共的 1.3% 才会拿到 gold medal 而已。所以相比起一些其他的奥数比赛 ，KMC 的这个拿到奖牌的概率其实是没有那么高的。但是为什么我还那么鼓励 KMC 被学生参加呢？就是我把它纳入在精选里面呢，也就是因为 KMC 的题目相比起大多数的奥数比赛，它是没有那么的难的。换句话说，尤其是对于刚接触奥数不久的学生来讲， KMC 是一个很好的起点。当然我的很多学生是已经参加奥数比赛很多年了哦，他们也有继续参加 KMC。OK， 所以这是一个蛮不错的比赛。下一个比赛介绍叫 SASMO Singapore and Asian School Maths Olympiad， 开放给 Year 1到 Year 11。什么意思是 Year 1到 Year 11呢？ Year 1就是1年级哦， 11就是11年级。当然在马来西亚可能我们很少听到11年级，你可以直接减6就可以了，减6拿到5就是代表 Form 5， 所以这个是1年级到 Form 5都可以参加。这是今年的比赛日期，以及它的报名费是稍微比较高的95令吉。这是它的比赛格式，同样你也可以在官网看到。那这是它的奖项分配，你可以看到 Gold、Silver 加 Bronze 加在一起呢，80、20总和是 40%。也就是说，虽然 SASMO 的题目确实是不简单的，尤其是你 compare to 比如讲3个比赛 Kangaroo Maths 的话， SASMO 的比赛题目会比较难，但是拿到奖牌的概率其实是相对比较高的，前 40% 就会拿到奖牌了。就是说，就算你错很多题，但是只要你跻身在前 40%， 你还是可以至少有一个 Bronze Medal。 那值得一提 for SASMO 的话，如果你拿到 Gold、Silver 或者 Bronze 的话，那你将会被邀请去参加 CMOOC 啊、IMOOC 啊还有 IJMO 的决赛。这个比赛我们等下会再提到的。OK， 那现在我们已经跟你介绍了算是3个中小学生推荐你参加的比赛，接下来我会跟你分享就是只有中学生可以参加的2个比赛。第一个比赛叫做 OMK Olympiad Mathematics Kebangsaan， 它其实是 IMONS 的前身。在疫情的时候因为疫情所以 OMK 被停办了，不过现在它被恢复继续举办了。那它的年龄呢是给中学生的，如果是小学生可不可以参加呢？可以的，我们可以看下一个 slide。那这是今年的比赛日期，它的报名费呢比较特别，因为它是可以4个人一组一起报名的，所以1个人就是30出块。那如果讲你是只有1个人却想要报名的话，其实也可以，那你就用130块来参加。题目一样没有中文，只有英、乌双语。OK， 我这边会再表示一下过后的其他比赛我不会特地去讲它的语文，主要是想让大家知道，尤其是可能看到这个影片的你，如果讲你是一个华小生，或者是一个刚升上中学，或者说是一个读中生，英文不那么好的话，那我要给你的一个 message 就是其实英文是重要，是需要去学一学的。OK， 那 for OMK 的话，这是它的 category。 那回答刚才的问题，其实只要如果讲你是小学生的话，但是你曾经代表过马来西亚去参加一些国际的奥数比赛 which 等下我会介绍有什么比赛你可以包括在里面，那就算你是小学生，你其实也获准可以去参加这些比赛。值得一提，这个比赛呢是有现金奖的， for top 3你会拿到现金奖，除了 top 3之外，也会有Pemenang Sagu Hati还有Sanjungan Kehormat，就是安慰奖以及 honorable mention。 好啦，最后一个要跟你分享的精选的推荐比赛叫做陈景润杯中学数学比赛。这个比赛呢是开放给中学生参加，就是所谓的 Form 1到Pre-U Year 12的意思就是来 After Form 5 Form 6 Form 6 Matriculasi Asasi 都一样还有 A Level。 所以报名截止还有报名日期，那这个比赛的费用是10令吉而已。所以这是这个 category 有分成3个。那它的这个 award 呢，除了每一个获奖的学生你可以被分为 high distinction 或 credit 之外，它还会另外有一个全国的 top 10的 list， 以及 regional 的 individual prize， 就是 regional 的 top 10。 regional 是什么意思？就是它分成中马南马、霹雳北马还有东马，各个不同区域的 top 10它会 list 给你。那还有一个蛮值得跟大家分享的，就是陈景润杯是一个由厦门大学马来西亚分校所办的一个比赛，所以他们有让
如果讲你是在 senior category， 就是算是高中组的 category 里面拿到好成绩的话，那你在未来他们会邀请你去读这个大学的时候，你会拿到 scholarship， 就是他会扣你的学费这样子，或者是全免。好啦，那我们已经跟你分享了这个精选篇，接下来我会跟你分享的是中小学。在那之前我需要补充一点，为什么我把前面几个比赛做成精选篇？为什么我会鼓励我的学生每一年都参加前面那几个比赛呢？主要有一个蛮强烈的原因，是因为那几个比赛的这个题目其实都很不错，除了其他的因素来奖项啊那些之外，它的题目是很不错，就是就算你参加这个比赛你没有获奖，对你来讲也是一个很好的磨练。好啦，我们进入第二个部分。这个部分呢是中小学生都可以参加的比赛，比赛数量有一点多，所以我会过得比较快。如果你有兴趣了解更多，可以去到官网。第一个比赛 AMC Australian Mathematics Competition 澳洲，那这是它的比赛资讯，9月现在是还可以报名的，报名费是43块。那另外跟大家分享就是一个特点这个比赛是你每一个学生只要你参加这个比赛，你就会收到一个 detail 的 report。这个 report 会跟你讲的是你每一题的分数，哪一题对哪一题错，它会把这个分数呢 classify 成几个领域，比如讲例如 geometry 几何是一个领域，可能 number theory 是另外一个领域，这样子，这样你会得到每个领域的分数，它会告诉你你的哪一个领域是你的强项，是你的弱项，所以对于你分析自己的强与弱是有一点帮助的。下一个比赛跟你分享的是 ASMO Asian Science Maths Olympiad，那这是它的比赛资讯，所以它是有几个 round 的 school state， 然后到 national 到 international， 然后这是它的报名费。WMO World Maths Olympiad， Year 3到 Year 9就是3年级到中3的意思。那这是它的这个今年的比赛日期，报名费是350令吉。again， 当你看到这个报名费特别的高，怎么定义高呢？我会把它定义成超过100令吉，只要超过100令吉就是商业比赛。那这个比赛呢，基本上我不会特地的去鼓励学生参加，除非他们有兴趣。下一个比赛 BMO Borneo Maths Olympiad， 这是它的比赛资讯，报名费是50令吉。ICAS 呢是一个考试机构，不过呢，它也有去办一些比赛。那这是它的比赛资讯 ，Year 2到 Year 10， 它的报名费呢是 in Australian dollar 的，换算过来马币的话，大约是55令吉。接下来 MIMAS。那 MIMAS 呢是一个心算的机构，它每年会举办心算比赛，也会同时举办数学比赛，所以开放给小学和中学生。这是它的比赛资讯，以及报名费是55令吉。MIMAS 相关的一个比赛呢，叫做神墨杯。你可以看到它的名字，刚才那个是 MMI， 这个是 MMI Final， 也就是说你在 MIMAS 拿到好成绩，你就可以 qualify to 神墨杯。So for 神墨杯的话，这是它的一些比赛资讯。那它是 Round 2了，通常 Round 2或者说 Final Round 的比赛，如果讲它是一个盈利组织的话，通常它会放一个蛮高的一个报名费，比方讲神墨杯的报名费是225令吉。接下来 MMIC， 那 MMIC 它的名字又很像，它是把 Final 换成 Championship， 所以它是一个类似的比赛。这是它的比赛资讯。好在它的报名费是免费的。不过要参加这个比赛，你需要在 MIMAS 或者神墨杯，或者我接下来会跟你分享的 EMC 拿到好成绩呢，才会被邀请参加这个比赛。下一个比赛 WMI World Maths Invitational， so 这是它的比赛资讯。如果你是神墨的白金或金奖得主，那你就会被邀请来参加这个比赛。所以它的报名费也是蛮高，427令吉。这个是2021年的资讯，因为我暂时找不到2023年的资讯。那以上这几个息息相关的比赛，可以算是同一个机构所主办的。接下来我们 move on to 下一个比赛。OMC Olympiad Mathematics Competition， 这是它的比赛资讯，现在是已经关闭报名了的。那报名费的话是免费报名的，不过如果你拿奖了的话，然后你想要得到 physical 的奖牌还有证书，你是需要另外付费的。下一个比赛 CMO Southeast Asian Maths Olympiad， 这是这个比赛的一些资讯。So again， 它是有2个 round 的，一个是 CMO， 一个是 CMO X。So for CMO X 的话，它是 online 进行。通常如果是 Round 2的比赛，但是 online 的话，它的报名费是高，但是不会特别的高。所以 Benedict Goh 吴家宏杯这个比赛是开放给小学和中学生都可以参加。那有时候我在放这个比赛日期的时候，我会放好像很多天这样子。不过有时候是因为不同的天是否不同 category 的学生去参加这个比赛的，所以我就把它全部写下来，
不过有时候其实是1天比赛罢了。Again， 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你去官网去找就可以了。我这个影片的目的主要是让大家有一个 overview on 到底有什么比赛是你可以去考虑要参加的，可以报名费30级。希望杯Hope Cup 这个是一个来自于中国的比赛，这是那个比赛的资讯。所谓的 Peak Cup 就是算是它的一个 final 这样子，算是一个巅峰赛这样子的意思。所以我报名费的话是75级。接下来我会跟你分享的一些比赛呢是国外的比赛，不过如果你比如讲是马来西亚学生，你也是可以参加的，因为每一个国家呢他们都有 assign 一些代理的机构去代理举办这些比赛。所以比如讲这个是 AMO 美国的数学比赛，这是它的一些比赛资讯，报名费是95级。那在 AMO 里面拿到好成绩的话，你可以被邀请去参加 CMO、IGMO 还有 BMT。下一个比赛 DOCA 这个比赛呢，它除了是数学比赛之外，它也有一些 IQ 题的成分在里面。那这是这个比赛的资讯，可以报名费80。值得一提的是 DOCA 呢，它跟 SASMO 一样，它是在 SMO 办赛的这个比赛里面，如果你在里面赢了的话，你可以用这个门票去参加非常多比赛的 final 的，比方讲我这边列出来的 IMO 等等。所以如果讲你对这些商业比赛有兴趣，但是要进 final 你又需要先参加 round 1，那你可以考虑的就是去 focus on SASMO 跟 DOCA 这2个比赛。那拿到这个门票过后，你想要参加什么比赛是你可以过后再决定的。下一个这是泰国的奥数比赛，那这是比赛的一些资讯。So 我这边所展示的这个 star 呢，意思就是说你会有 hit 跟 final 2个 round。 For final 的话，这其实是上一届的比赛来的。For hit 的话，今年的比赛在10月，那今年的比赛的 hit 会到的那个 final 呢，是还没有被资讯还没有被公布出来的。所以为了让大家有一个 overview， 我放去年的日期 which means 你可以推导出来临的这个 final of TMO 会在大概可能2024年4月左右。所以报名费你会看到95级是 hit round， 我们终于看到一个4位数的了，前20级 for final round。 而且这个 final round 的前20级指的是 online 的比赛，如果讲它是 face to face 的话， physical 的比赛直接去到比方讲一个外国去比赛的话，它的学费是它的报名费是更加高的。下一个比赛 HKIMO， 这是香港的，这是它的比赛资讯。 Again， 它的报名费 for final 非常的高，所以如果家里负担得起，那你 go ahead， 如果觉得非常的贵，那你大可不必参加，毕竟有这么多的选择。菲律宾的奥数比赛，这是比赛资讯，跟前面2个非常类似。华夏杯，这是中国的一个奥数比赛，这是比赛的资讯。So for Year 1到 Year 9的话就是所谓的1年级到中3，这是它的日期。那 for trial 的话，报名费是90级，final 的话我不太确定。For IGMO，International Junior Maths Olympiad， 这个比赛你记得吗？我们在前面有略微提过，就是比如讲一些比赛你赢了，你可以有被邀请去参加这个比赛。需要注明一点就是它的报名费也是非常高的，这是 online 的话，所以通常 final报名费比较高。for 这些是商业比赛的话，如果它不是商业比赛，那报名费可能是很低或者是免费的。下一个比赛 3MT 或者 MMT， 这是它的比赛资讯。for 报名费的话我不太确定，为什么我会不确定呢？是这样子的，for 蛮多这些比赛呢他们一般上是不会直接对外去宣布它的报名费是多少。换句话讲，只有在开放报名的时候，你才会知道报名费是多少。报名一截止了过后，那你就看不到这个报名费，它就会隐藏起来了的。所以一般上的这些资讯，如果我不确定的话，我会去问我的学生或者问其他的奥数老师这样子。而有部分的比赛呢，是我还不太确定它的报名费是多少的，所以我就放个 question mark。当然，如果你有兴趣了解的话，你到明年的这个比赛快要举办的时候，去了解一下，按进它的官网就会看到了。下一个比赛，这是菲律宾的奥数比赛，这是 Maths and Science 的 Olympiad， 这是它的比赛资讯。也一样，报名费我不太确定。接下来是 Siam 的很相似的一个比赛，所以这是它的比赛资讯。下一个 CMO， 这也是我们前面有提过的，它是其中一个 Final Round 来的。So for CMO 的话，它的报名费是3500级。3500级为什么会这样贵呢？其实是因为现在 COVID 结束了嘛，这个比赛也开始实体化。今年是在新加坡实体进行的，所以在国外进行的比赛报名费一定是高的。那你需要参加这个比赛的话，你需要在 AMO、SASMO、DOCA 这些拿到优胜。当然我有必要去声明一点
并不是讲报名费很高我就不鼓励学生去参加，也不一定是这样讲的。到底这个3500块值不值得呢？这是因人而异，但是我可以给你的一些 idea 是如果你出国比赛的话，它的好处就是你可能可以就是一边比赛一边旅游，会认识到一些国外的朋友，增广见闻，这样子有一些不同的经验这样子。不过这个经验用3500块来买是否值得，这就是你可以自己去思考的一个问题。OK， 接下来 Singapore Maths Challenge， 也就是它的比赛资讯。好消息是它的报名费是免费的。IMO， IMO 有 Trial 跟 Final。For IMO 的 Final， 你可以通过前面的一部分的比赛来去达到被邀请。如果是 Trial 的话，可以是这样子一个资讯。所以你可能会发现，为什么这个 IMO 相比起刚才其他类似的商业比赛，它的报名费好像比较便宜的嘞主要是因为今年的 IMO 呢是在马来西亚举行的今年在 KLUM 举行，所以在自己的国家办肯定那个报名费会相对比较便宜咯。下一个World International Mathematical Olympiad， 就是它的一些比赛资讯。So for online 的话，它的价格是1200令吉的报名费。如果你在 BBB Big Baby 一个我等下会跟你分享的比赛 TMO HKMO 拿到 Final 里面的 Gold Medal， 你就会被邀请去参加这个比赛。主要呢我认为啦，如果是 online 的比赛，我就不太会鼓励我的学生去花这么多钱去参加，因为花了这么多钱却只是对着电脑，我认为不是那么的值得。如果是 face to face 的话，对于它的报名费会变高更多，但是你可以去考虑一下啦，我会这样子跟我的学生讲。接下来IMOC 这是 South Asia 的一个 Olympiad， 这是它的比赛资讯。So for 去年的比赛的话它的报名费是冠军3600，是我介绍的比赛里面最高的。Again 因为是在外国办，所以肯定会报名费很高。不过呢，今年的International Round 呢会是在马来西亚举办，在兰卡威举办，所以我相信这个报名费会有所降低啦。下一个比赛 Global Mathematics Elite Competition， 也就是比赛资讯有 Prelim 跟 Final 两个 Round， GJ-MAT 还有 GJ-MOOC。那 Big Baby 大湾杯，Big Baby 指的是广东、香港还有澳门的一个奥数比赛。这是它的比赛资讯，一样有 Hit 跟 Final。BMT， 那这个比赛呢，为什么它有两个名字？其实它是算是同一个比赛，不过 for 不同的 category， 不同的年龄段，它用不同的名字去表示它。So 报名费的话，我是找到的是 SGD 新币30令，不是令吉，30新币，所以换算到来马币大约100令吉咯。最后一个比赛 IOMAC 或者 INMAC。那这个 INMAC 是 IOMAC 的一个新的名字，2023年起它名字换成 Network 了，以前叫 Online 的。为什么我放繁体字呢？因为这是香港自己的一个比赛，当然 for 其他国家比如马来西亚的学生也可以参加。所以它的比赛日期是在7月，那报名费是免费的，不过如果你拿到奖了，然后你想要 order 奖牌的话，需要另外付费。那你可以看到我这边没有放它的比赛截止日期报名的截止日期，这是因为这个比赛不需要事先报名，你只需要在比赛当天去按进主办当局给的 link 就可以了。好啦，好不容易我们终于讲完了中小学生可以参加的所有比赛。接下来我会跟你分享的是单单 for 小学生可以参加，中学生不能参加的几个比赛介绍。首先是 EMC， 也就是这个比赛的一些资讯，报名费55令吉。再来 TMC， 这是由学而思举办的比赛。好消息是它的报名费是免费的。嘉年青金杯赛，这个比赛呢是一样只开放给小学生而已。报名费是免费的。值得一提的就是它是有现金奖的，如果你是全国一共有15个奖项，冠军的话会有500令吉的现金奖。下一个 UPMOPS 或者又称为亚太，就是 Asia Pacific 的 Maths Olympiad for Primary School。这个比赛呢，它只开放给小学6年级的学生而已。报名截止还有比赛日期，它会有2个 round。For round 2的话是在新加坡实体举办。那报名费的话是免费的，包括 round 2也一样是免费的。再来雪龙中华杯数理比赛，顾名思义，这个比赛呢是只开放给雪兰莪还有吉隆坡、斯兰 KL， 再加多一个巴夯。不过只有 Year 6， 就是小学6年级才可以参加。
那这是这个比赛的日期，还有报名费是免费的。好啦，我们介绍完了几个额外的只有小学生可以参加的比赛，接下来我们 move on to 中学生可以参加的比赛。第一个华罗庚杯，这个比赛呢是只开放给 KL 跟 Selangor 而已。这是它的一些比赛资讯，报名费是免费的。IIUM Maths Competition，IIUM 呢是一间大学，所以这个大学开放的这个比赛呢，它只开放给中4跟中5的学生参与而已。那你需要来自这些州属的学生。这是这个比赛的一些资讯，一共有3个 round， 那它是有报名费10令吉而已，是有现金奖的，16个奖。那冠军的话会有500令吉。最后 MAA-AMC， 那这个呢是一个美国的奥数比赛。So 这个8、10、12是什么意思？也就是 Year 8、Year 10、Year 12的意思。就是说，比方讲，如果你是中1、中2的话，你就会参加 AMC 8；如果你是中3、中4，你就会参加 AMC 10；中5，然后 Pre-U 你就会参加 AMC 12。这是它的一些比赛资讯。So for AMC 8，它的比赛的日期跟另外2个是不同的。报名费是100令吉。不过如果你在这个比赛拿到好成绩的话，你可以被邀请去参加这个美国的奥数选拔赛。好啦，我们终于讲完了中学，最后我们 move on to 这个大学。可能大家也比较少会听过，因为很少人会到了大学了还 active 奥数。不过我的目的就是要告诉你，其实如果你对奥数有兴趣的话，就算你上了大学，还是有你的这个可以参加的比赛的。第一个 OMUM， 那我会首先跟你分享几个 Malaysia 内部的比赛，再跟你分享几个国际的比赛。前面几个是 Malaysia 内部的。那如果讲 Malaysia 内部最备受承认的奥数比赛 for 大学生的话，就是 OMUM 了。所以这是它的一些比赛资讯，还有2个 round。那 OMUM 在以前的时候刚开办的时候，它是只开放给公立大学的。不过在去年的时候，它也开放给私立大学了。报名费是20令吉和50令吉 for first round 跟 final round。那奖项的话是有 top 10 for top 3的话会有现金奖，冠军是800令吉。当然上了大学，肯定你的奖项要更高，才可以吸引到大学生参与嘛。NMC Utah National Mathematics Competition， 所以这个比赛开放给15岁或以上，就是说中学生其实也可以参加，直到大学生。也就是这个比赛的资讯以及报名费是20令吉，那它有6个奖项 ，for 冠军的话会拿到600令吉。NSC 这是由 USM 理大举办的一个统计学比赛，这是它的一些比赛资讯。所以中学生也一样可以参加，如果你是 Form 5或 Pre-U 的话。那这是比赛的一些资讯，报名费是25令吉，奖项的话有10个奖，冠军的话今年是500令吉。我在之前呢，我在去年其实有做了一个关于这个比赛的一个比赛介绍的分享视频。如果你想要了解到底 NSC 是什么，然后那个 Round 2比赛的形式是怎样的，我的比赛史如何拿到全国冠军，如何准备 NSC 一些重要 topics 比赛 tips， 还有跟你讨论一些比赛的 sample question， 那你可以去看看我的这个视频，在我的这个 channel 就可以找到了。再来 UMMC， 这个是一个 UM 的一个数学学会举办的这个奥数比赛。这是他比赛的一些资讯，报名费是免费的，它有5个奖，冠军的话是350令吉。这边拿的是2023年的资讯。接下来我会跟你分享几个 international 的比赛。So for 第一个 SMMC， 这是算是在大学生里面一个规格相当高，就是一个难度也蛮高的一个比赛了。所以这是它的一些比赛资讯，报名费是免费的。如果你在这个比赛拿到很前面的成绩的话，你也会拿到现金奖。再来 IMC， 这是由英国伦敦举办的一个比赛 International Mathematics Competition for University Students。如果你是大学生并不超过23岁就符合参赛资格。不过它的这个比赛呢是需要你在这个英国实体进行的，所以你需要 travel 去到英国咯。比赛日期是在8月左右，报名截止我没有找到今年的报名截止的日期。报名费的话是50英镑。你可以2个人一起报名，用同样的价格，就是2个人加起来50英镑，或者是1个人50英镑。最后跟你分享的最后一个比赛介绍呢是 IYMC International Youth Math Challenge。这个比赛不止大学生，其实中学生也可以参加，还有2个不同的 category 的。这是这个比赛的一共有3个 round，分别是 Qualification Round、Pre-Final 还有 Final。
那现在是还可以参加的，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报名。报名费呢是$8，这个是 for pre-final round。OK，for qualification 跟 final 它不会另外收费，这是 LYMC。同样，如果你拿到全世界的 top 前几名的话，会有现金奖。好啦，那现在我们好不容易终于讲完了这54个比赛的介绍，我们做一个简单的总结。第一个问题，可能你会问我啊，54个比赛是不是我应该参加到完？答案当然是不是，不需要参加到完。一般上我的学生呢，每年大概参加5、6个比赛左右而已。如果是家里比较支持或者说兴趣比较浓厚的学生，可能会参加10多个或者最多到20多个，已经非常夸张了的。OK，so 这些比赛呢有很多，你不需要参加到完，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喜好去选择要参加哪一个。我的责任是告诉你这54个比赛的存在，要不要参加是你可以自己去选择的。那总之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不管你在幼儿园、小学、中学、Pre-U 还是大学，都有非常多的机会在奥数这个领域是你可以去发光发热，是你可以去为之而奋斗的。好啦，那讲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分享的话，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更多类似的有趣的影片分享。那我们进入这个影片的第3个 part， 叫做奥数学习方法。那奥数学习方法呢，基本上可以被分成2种，一种是奥数班，就是跟奥数老师学习；另外一种则是自学。是的，奥数是可以自学的。那有什么方法呢？可以通过钻研奥数课本，以及多参加比赛。通过多参加比赛，比如讲做多一些 past 的题目，当你把类似的题目做很多次的时候，你可能会想到一些思路，对于奥数的理解也会相对有一些帮助。但是呢，虽然说自学是可行的，不过你会需要去克服一些挑战。当然最大的挑战就是理解难度较高，因为奥数本来就是不太简单的。除了可能1、2年级的奥数，如果你不会的话家长可以带孩子，这另当别论啦。不过当你上到比较高年级了，那这些奥数就比较难理解，尤其是如果你自己去钻研奥数课本，却又没有人可以问的话，这就造成了你在自学的时候会比较耗时耗力。比方讲，你要找到相关的奥数资源，要去理解一个很难理解的东西。还有呢，会比较容易失去动力，因为没有人的督促，所以你可能会比较容易会有放弃的念头。如果你对奥数有兴趣，然后你想跟我学奥数的话，可以来了解一下我的奥数10讲线上课程。那奥数10讲是什么来的？这是一个用10堂奥数讲座，让你从基础到精通掌握奥数的一个线上课程，它可以陪伴你走完你的奥数之路。首先跟大家简单分享一下为什么我要开办奥数10讲这个线上课程啊。其实我一直都在思考，怎样的奥数课程才可以最大效益化的帮到学生。基本上奥数班可以被分成3个主要的类型。第一，长期的奥数班，每个星期1堂课的那一种。第二，可能1到2天的一个短期冲刺班。第三，专门为了某一个比赛而准备的比赛备战班。但是我意识到呢，这几种类型的奥数班都有各自的一些缺点。比方说长期奥数班呢，它比较冗长耗时且烧钱，如果你急于在短期内看到效果的话，是比较困难的。而短期冲刺班的话，因为时间太短，奥数知识的吸收会非常有限，也比较容易忘记。比赛备战班的话呢，它的实用性就局限于一个比赛而已，所以一般上它会被用来作为一个 add-on， 就是说你本身就有在上这比如长期奥数班，然后为了准备某一个比赛，你去多上一个比赛备战班，这样子它的效果才会比较好。除了这些缺点之外呢，还有一些问题是我会面临的。比方讲，我经常会收到一些私信讲要加入参加我的奥数班，但是我的奥数班已经进行到一半了。如果我收这个新学生的话，半途插入，那这个效果就不会那么的好。除此之外呢，有时候会有一些可能年纪比较大，但是从来没有学过奥数的学生，零基础的学生呢，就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我没有办法教他太高深的奥数，因为他还没有这个基础。所以为了解决这些问题呢，我就决定开办了这个奥数10讲的课程。那为什么要参加奥数10讲这个课程呢？这是一个可以让你在短时间内掌握所有重要奥数知识的一个课程，单单用一个课程就可以帮你高效的去准备多个奥数比赛。到底谁应该参加奥数10讲这个课程呢？我设置的年龄段是11到19岁的学生，这是因为这个课程难度并不会讲太低，所以如果你是11岁以下的学生，那你会比较难去吸收到。而上限方面呢，我课程所教你的这些奥数内容呢，是可以通用直到19岁阶段的奥数比赛都还会使用的。
所以我把这个年龄段设置11到19岁。当然，年龄并不是一个硬性标准啊。等下我会跟你分享一些 exception， 一些特例。接着你可能会疑惑的就是11到19岁听起来是一个蛮广的年龄段啊。是的，这是因为我在设计奥数实讲这个课程的时候，我是由浅至深的，就讲这个课程是慢慢 progressive 的。所以说，如果是11岁的学生呢，我会在课程里面去交代你，可能后段有一些部分是你可以先挑掉的知识点，是中学的比赛才会需要用到的，那你可以先挑掉。或者是如果讲你本身已经是19岁的学生，其实有一些基础的奥数知识呢是学校没有教，但是你也很有必要需要去学习的。比方讲 pigeonhole principle。接下来for一些特殊情况，比方讲如果你小过11岁并且有兴趣参加，可不可以呢？首先这个课程本来就是可以终身观看，所以就算你先购买了，将来才开始看视频上课，本来也就没有问题的。再来啊，有一些非常优秀的年轻学生本来就是可以超前学习的。怎么说呢？举一个例子啊，尽管你今年可能才10岁而已，但是你已经在很多你的年龄段的这个奥数比赛拿过了很多奖牌，并且你有一个比较大的梦想，比方讲希望可以参加 IMO， 那早点开始准备对你来讲肯定是更有优势的。而且我这个由浅至深的解释方法，我确保会让比较年轻的学生也可以听得明白的。再来，为什么我要设置这个小过11岁的年龄呢？这是因为我低年级的有一些奥数比赛的题目啦，其实是并不难的。那就算你没有学到这些我会教你的奥数知识也好，你也可以解答到大部分题目，所以这个课程对你来讲并不是一个必要。当然，如果你本身就有参加一些水平比较高、题目比较难的题目比较难的比赛，比如讲 IMONS 啊、SASMO 等等，那奥数实讲这个课程的内容对你就会有所帮助。无论如何，如果讲你未满11岁，并且你是从来没有学过奥数的话，那这个课程对你来讲难度会很高，我会建议你过1-2年才参加。好啦，第二个特殊情况，如果你大过19岁的话呢，可以相信这一群人会比较少，通常会有这几种可能性。第一，可能你现在是一个 Pre-U 或者是大学生，你想要学习一些奥数的基础知识。第二个情况，可能你是一个成人，但是你对奥数很感兴趣，比方说你以前在小时候的时候没有机会去接触到奥数，你想要弥补这个遗憾，其实是有这样子的人的。我自己就有收过好几次的私信是讲问我有没有成人的奥数班，不过我最终是没有开班的，因为成人的市场是比较小啦。不过如果你对奥数很有兴趣，你想要了解更多奥数的话，是可以来参加我的这个课程的。再来，这个是一个比较特别的情况，就是可能有一些比较家俗的父母会想要自己尝试去学奥数，然后将来去教孩子。如果你想要这么做的话 ，OK 也是可以的。好啦，那接下来奥数实讲的难度如何，是否适合你？比方说你已经是一个奥数高手了的话，那我很难去跟你讲到底这个课程是否适合你，所以我尝试用一个客观的方式去回答这个问题。就是呢，你可以以 IMONS 1的题目为基准，如果你可以在做这个 Senior 组别的题目的时候，可以在时间里面取得满分的话，那我认为你的奥数水平已经很高了，这个课程对你的帮助就有限了。当然，如果你某一个特定的奥数 topic 你觉得是你的弱点，你想要购买单个讲座的话，也是可以的。相对的，如果讲在这个测试当中，你还是觉得这个题目有点难的话，那这个奥数实讲课程的难度就还是非常适合你的。再来，如果你本身已经是一个奥数学生了的话呢，那我的课程对你来讲会是一个很好的辅助。因为其实我创办这个课程的目的之一，就是希望这个课程可以陪伴你走完你的至少中学奥数的这一条道路。所以说，比如讲在每次的比赛之前，你可以花1-2天的时间，快速的去重温完我的所有的影片、所有的讲座，它可以帮你快速的做一个总复习，让你为这个比赛做一个最后的准备。好啦，那讲了这么多，到底奥数实讲这个课程它里面有什么 content 呢？我们现在讲讲它的这个课程结构 course structure。这是我所设计出来的10个 topics。那右边这边写的这个数字呢是时长，就是比如讲1小时52分钟53秒每一讲呢是2到3个小时。我选取的这个 topic 呢，我从3年前其实就开始策划这个奥数实讲的课程了。所有的内容选题呢都是我经过反复考虑才敲定下来，次序呢也是经过慎重编排，确保它是一个由浅至深的一个 progressing 的顺序了的。所以我这10个 topic 呢，在我这个奥数介绍影片分享的最后一个 part 4的部分里面，我会跟你分享一些奥数知识嘛，我就会用这10个 topic 跟你分享一些奥数的内容。那刚才这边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这课程的总时长是27个小时的。具体多久可以上完这个课程呢？
由于这个课程是预录的视频嘛，所以时间是非常 flexible， 你的上课的节奏是可以自由控制的。比方讲，你要用正常的速度，比如说每一个星期看完一个讲座的话，那10个星期 which is 大约3个月，你就完成这整个课程了。如果你赶着要参加一个来临的比赛，那最快比方说在假期期间，每一天看1到2个讲座，其实你1个星期也可以完成了的。如果你想要看得更慢的话呢，比方讲每一个星期看1个小时，那27个小时就是大概7个月的时间，你就会完成这个课程。这个27个小时的总时长，可能对有一些人来讲，他会觉得好像有一点长，其实一点都不长。尤其是当你开始学奥数了过后，如果你觉得奥数的题目很有趣的话，你会觉得27个小时一下子就过了的。OK， 那参加奥数学长这个课程，你将会得到4样东西。第一，你会得到这10个视频、10个讲座，每一个讲座2到3个小时的时长。第二，你会得到我亲自写的一本 PDF 电子课本，180页的一个课本。第三，你会拿到我的涂鸦笔记。所谓的涂鸦笔记呢，就是我在授课的时候呢，我会在上面做一些记录。那记录了过后，我会把那个文件保存下来，分享给学生，旁边学生可以 refer 还有做复习。除此之外呢，还会有这个 Facebook 奥数交流私人群组，跟大家分享我的奥数实讲课程特点。这个课程呢，它是中英双语的，这是为了解决蛮多的中学题目是没有中文的这个问题。其实我自己在教奥数的时候，我的奥数班我其实是用全英文来教学的，不只是我的 material 用英语，我在讲话的时候也是用英语的，这是为了训练我的学生的英文。不过我最后还是打算把中文也加进这个奥数实讲的课程里面，就是说我的课本会是双语的，英文在上面，中文在下面。也就是因为考虑到可能有一些华小生或者是华小刚升初中或者是读中生英文不好的学生，那加了中文注释，可以让你在不明白某个英文的时候去看它的中文。所以我会用中文来授课讲解，讲话的时候用中文，但是我用的就是我会念到某一些术语的时候，我会以英文来优先，就是能选英文我就会选英文，那为了提高大家的数学里面的英文知识。所以在学奥数的同时，还可以顺道学英文。课程特点 No.2， 那我的课程是全面还有精华的。怎么说？全面的意思就是说，这个课程可以全面到让你学到绝大部分的奥数重点知识，陪伴你走完奥数之路。精华的意思就是不拖拖拉拉，用最短的时间让你学到最多的知识，不浪费你的时间，可以用来一次性准备多个比赛。第3个课程特点，简单易懂。我会尽可能的让你明白透彻 by using the way of， 我会跟你讲解每一个知识点还有公式背后的原理，而不是直接灌你，叫你去死背一些东西。因为死背的话，有时候你是会忘记的，但是明白它的背后原理，它不但可以帮到你记得，也可以让你在有一天你忘记了过后推导回去，而且它也可以让你更加 enjoy 在这个学习当中。第4个课程特点是例子丰富。也就是我准备了非常非常多的题目，一共236题，会跟你讲解如何将你所学的理论知识实践在解题步骤当中。那也会附带有各大奥数比赛，尤其是我特别推荐我的学生参加的，很像 IMONS、SASMO、OMK、Kangaroo Maths， 还有陈景润杯等等的真题来跟大家讲解，让你学以致用。课程特点 No.5， 复习神器。那可以帮你解决学好就忘记的这个问题，因为我的课程呢是预录视频，可以随时观看，观看期限呢是一辈子，就是说你即使要重复观看都没有问题。那我会给大家复习建议，就是说如果讲你已经看过一次了，然后你在比赛之前想要做一个复习的话，那你可以通过我分享给你的这个空白 PDF 课本，你可以自己尝试去看回每道题目，重新做一遍，然后才去检查答案是否正确。再来，你在看回我的视频的时候，你是可以放快 1.5 倍或者2倍的。比方讲，你放快2倍，27个小时就变13个小时，2天里面肯定看得完。那课程特点 No.6 就是刚才提到的这个 Facebook 交流群组。这个群组里面可以让大家，让奥数实讲的学员互相发问问题，然后挑战奥数题目，讨论题目解法，以及分享最新的这个奥数比赛的资讯。好啦，最后如果你对我的奥数实讲课程有兴趣的话，那现在有早鸟优惠，先到先得。课程详情还有报名链接，你可以开在下面的这个描述栏，也就是 description box 这边找到。有兴趣的话，我们就在课程里面再见。好啦，那我们进入今天分享里的最后一个部分，就是奥数都在学什么。
OK， 我会用的是这个奥数时讲的 Course Structure 里面的这10个 topic， 跟大家分享每个 topic 大概会有什么内容，让你有一个 idea 到底奥数是在学什么东西。OK， 10大重点奥数知识。Number 1 Algebra 代数，代数就是我们用一些 letter 去 represent 一些 number。OK， 这边我们会学到的题目就很像年龄问题、基础统容、过剩短缺这些。还有一个非常重要，不管是小学还是到了中学甚至大学，其实都很通用的一个重点叫做平方差公式。a 加 b 乘以 a 减 b 会拿到 a square 减 b square。那我今天要跟你分享的题目呢，是 Algebra Representing Number 的一个题目，就是说题目根本没有给我们任何 Algebra， 我们却主动用 Algebra。可以怎样做这题？这题呢，如果讲在奥数比赛不能用计算机 499 square 是有那么一点点的困难的，尤其是如果我在后面加多几个9，这个题目就会变得更难。我要怎样快速的做到呢？我可以用 Algebra 来 represent number， 我选择的是500这个数字，因为500比较容易算。那我只需要 sub 进去，把它 solve 一 solve， 我就会拿到最终的答案就是等于一个 A 本身就是500，我把它 sub 回我的数字就拿到了。OK， 我在讲解这个部分的时候，我可能会讲的稍微比较快一些。如果你觉得有点跟不上，你可以暂停这个影片，然后尝试去思考。OK， 这是因为我不想让这个影片太长，所以我会讲的比较快。第二，这道题目呢，我会 let a 等于一个数字，然后我就会拿到其实这个东西本身是我的 difference of square， a 加1 a 减1就是所谓的 a square 减1 square， 所以我会拿到这个东西。就我发现我连 a 都不见掉了。OK， 我的答案就是1。第二课我们会学到 number theory 数论。OK， 这一课我们会学到的是数数筛，就是怎样可以快速的去断定一个很大的数字是不是 prime number。每个数字都可以被写成它的 form of prime factorization，which is 如果我们在做 number theory 的题目的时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中间步骤。Number of divisor function 什么来的？如果我今天可以把一个数字 n 写成 in the form of prime factorization， 那我的 divisor function 就会是这样子的一个 formula。怎么说呢？给大家一个例子好了。比方讲，我今天要你找到 positive divisors of 4200，那如果讲你用比较老老实实的做法，你就是去尝试 list out 完。这个动作会花很多时间，而且你很容易粗心，你一 miss 掉一个你就错了咯。如果是学过奥数的学生会怎么做？给这道题目你只需要知道这个function apply 一下，你就会直接拿到答案了。除此之外呢，我们还会学到 Diophantine equation 还有 SFFT。我今天要跟你分享的题目就是一个 Diophantine equation。所以如果讲我要拿到的答案是一个 positive integer 的话，请问 mn 加 m 加 n， 我的 m 和 n 可以是多少？当你熟悉了这类型的题目，你学过了之后，你会发现看到这种题目，你闭着眼睛你都会做了。我们会把它先做一个 factorization 的动作。这边有一个减1是我不要的，我把它丢去另外一边。现在我就拿到2个数字乘在一起等于15，而且这2个数字 m 和 n 必须要是整数，所以我就知道我只需要找到15可以被分解成怎样的2个数字。这是我的4个可能性。我会排除掉左边这2个，为什么？因为 m 加1或者 n 加1都不可以等于1，如果它们等于1的话，我就会拿到 m 或者 n 是0，它就不是 positive 了。positive integer 不包括0哦，所以我知道这题的答案就会是右边那2个，也就是说 mn 会等于 m 加1会等于3，或者是等于5的其中一个 ，mn 就会拿到2还有4的其中一个。那不管谁是谁，总之我把它加在一起，一定会拿到总和是6咯，所以这题的答案就是6。第3课 Combinatorics 排列组合，我们会学到内容有包括 PIE， 还有 Permutation 啊、Combination 啊等等。今天我要跟你分享的是 Stars and Bars Theorem， 这是什么来的？比方说，如果今天给你一道题目 a 加 b 加 c 等于6是多少？首先这道题目我故意放一个比较小的数字，是允许你，比方讲，你可以尝试用 brute force 的方式找，比如讲1加1加4等于6， 1加2加3等于6 ，list 到完其实也可以做到。不过在奥数比赛，真正的奥数比赛里面，它不会问到这样简单，它可能会 a 加 b 加 c 等于600这个题目的答案就会非常非常夸张了。它问的是有多少种不同的组合可以让你找到都是等于6。那聪明的做法是什么？奥数的做法是什么？ OK， 我们会把它想象成 stars and bars。 a 加 b 加 c 等于6的意思其实就是6的意思就是我有6颗星星。 a 加 b 加 c 3个东西中间有2个加分开它们，2个加我用这个所谓的 bars 隔板去隔开它们，所以我最后这道题目就会演变成我要 find the numbers of ways to insert 2 bars in between the 6 stars， 它就变成了一个 combination 的题目了咯。
所以我只需要用5C2的方法。当然，如果你还没有学到 combination， 也不用慌张，这个是蛮容易的一个东西来的。总之，你把它算一算，你就会找到答案是10，就完成了这道题目。下一课 geometry，geometry 是什么？几何我们会学points lines surface area volume 等等 shape size angles 等等，这是一个蛮广泛的一个 topic 来的我今天主要要跟你分享的是 cut and paste。我们来解答一下在影片开头跟你谈到的那一道题目。我们今天要 find the area of the shaded part。如果讲这个外面是一个正方形，找到绿色部分的这个总面积，怎样做呢？所谓的 cut and paste 就是你可以看我表演。Before that， 我先解释一下为什么这道题目看起来会很像很难。这是因为它有一些很奇怪的形状，尤其是2个半圆的青色交集在一起的那个白色的很像花瓣这样的部分，那个部分呢，基本上是很难去算出它的这个area 的。就算你知道圆的 area 怎样算，你也算不出来。所以我们可以用 cut and paste 聪明的方法，看我表演。首先我在这边cut一刀 ，OK， 这时候你可以思考一下我接下来会做什么了。是的，我的答案就是我可以把我cut下来的这个部分 paste 在我要放去的地方。同样的，另外3个角也一样，通过移花接木的方式，我把刚才一个看起来很复杂的题目变成了一个很简单的题目。三角形是很容易算得了，小学生都会得了。那我还可以再让它变得更简单，我把它丢过来，划过去，变成一个长方形。所以这题的答案就是4乘2等于8，就那么简单。OK， 这是一个很好玩的奥数解题思路。第5课 Pigeonhole Principle 鸽巢原理。鸽巢原理讲的是什么？OK， 你可以想象，如果今天我们有10只鸽子，我们要放进去9个鸽巢里面。如果你的鸽子的数量多过你的鸽巢，它的结论就会是这个第10只鸽子呢，它一定会跑进去其中一个鸽子的家，造成其中一个鸽巢会有超过1只的鸽子。它的题目例子大概是长这个样子的。比方讲，我们在抽屉里面有一些不同颜色的袜子，我想要在看不见的情况下，比方讲早上你要赶着去上学，你懒惰开灯或者说省电，你想要抽出一对红色的袜子出来，你最少需要确保你抽出几只，以便你拿去一个有灯的地方的时候，你穿袜子的时候是肯定有穿到不会讲一左一右不同颜色的。OK， 答案是什么？答案是3加1等于4。为什么呢？因为3就是我们的 worst case scenario 最坏的打算。比方说，你可能会拿到黑袜1只、蓝袜1只、白袜1只。OK， 这是你最坏的打算，前3只都没有拿到同样颜色的袜子。那第4只你要怎么做？OK， 不管你拿到的第4只是什么颜色都好，不管是黑、蓝还是白，配于之前的前1只，你都可以凑成1只了的。所以这是蛮简单的一个原理，奥数里面特别的一个 topic。第6课 Sequence and Series。那我们会学到的东西不只是 Arithmetic Series Geometric Series， 还可以学到很像 Arithmetic Geometric Series 这种看起来很复杂的东西。比如讲这样子的，这个题目你可以看到每一个 term 它的左边是 Arithmetic Series 来的，1、2、3、4直到100，它的右边的部分是2 square 2 cube 直到2 to the power of 100。那这个东西就是每一个 term 都有 Arithmetic 还有 Geometric， 它叫做 Arithmetic Geometric Series。要怎样做呢？for 这题的话，我就卖一个关子。我不告诉你答案，你可以尝试去思考一下，然后把你的想法还有或者是你的答案写在评论区。当然，这题是比较难的，如果你是小学生做不到，那是非常正常的。OK， 不要觉得气馁啊，我只是考大家，给大家一个提示啊。如果你知道 Geometric Series 的这个 formula 是怎样被推导出来的，那你其实就会做这题了。除此之外呢，在这一课我们也会学到 Power Sums。比方讲，在比赛的题目遇到这种类型的题目的时候，你可以用一个快速的方式，用 formula 的方式去直接找到它的这个和。那今天我要跟你分享的题目 for 这一课的话，是关于 Telescoping Series 列项级数的。是一个这样子的题目，这是我们的 example。要怎样做这题呢？首先，这题它的难度是什么？它有很多个 fraction， 每一个的 denominator 是不同的。所以如果你要用 brute force 真的去一个一个把它们加起来的话，比如讲第一个 term 1/2，第二个 term 是1/6，你要把1/2跟1/6加在一起，你需要先让 denominator 相等，所以你需要把左边那个 term 上下乘3，才可以拿到跟右边那个 term denominator 相等的。而当你综合起来拿到答案，你要再 combine with 第3个 term 的时候，它的 denominator 又是不同的，所以你又需要再次的把它们加多一次，到最后你会拿到的答案就会是非常非常的辛苦。你每算一个 term， 你就要乘一大堆数字，加一大堆数字。有没有什么非常快的方法可以解答这题呢？是有的。
我就直接给大家展示解法哈。首先，我们可以用 partial fraction decomposition 把以上的每一个分数拆成2个比较简单的分数。拆成2个简单的分数了过后，就来到这题最好玩的地方了。你可以想看接下来会做什么？答案就是，其实我们有很多 term 是 identical 的，比如讲这个 1/2 跟 negative 1/2本身就是一加一减，所以加到来是可以被 cancel 的呀。同样的，剩下的我也可以 cancel 1/4跟下一个 cancel， 最后 1/99 会跟它的上一个数字 cancel， 那到最后你只会留下的就是1减1/100，所以答案就会是99/100，不费吹灰之力就找到了。OK， 当你有正式的学到这一方面的奥数知识，这种题目其实就是送分题了。第7课 Inductive Reasoning 就是在奥数里面相当重要的一个 topic。那它的意思就是说，有时候在做一些题目的时候，我们可以通过思考前面的几个 case， 然后想到一些 idea， 找到一些规律和 pattern， 然后就可以去找到最终的答案。Okay， 我们会学的东西有包括很像 Fibonacci number、triangular number 是奥数里面比较出名、比较 famous 的一些sequence。除此之外呢，比方讲我如果今天要你去找出 maximum number of pieces after n pizza cuts， 如果我今天切直线在一个披萨上面，比方讲我切一刀，我最多可以2片披萨啦。如果切多一刀的话，我可以变成4片，切再多一刀我会变成7片。这个规律是什么？如果你去注意看它的 P 的数量， P 代表 pieces， 就是1、2、4、7、11、16，它是加1、加2、加3、加4的。它其实就是一个 triangular number 的一个变体，就是 triangular number 的是1、3、6、10、11，它加1就拿到答案了。所以我们在熟悉了这些 sequence 过后， for 很多这种类型的题目，我们是很容易可以找到它的规律，然后就可以不费吹灰之力的找到答案了的。今天我要跟你分享的题目是这个 Find the next term of sequence， 这是不仅仅是奥数，有时候一些脑筋急转弯的题目你会遇到，那其实有什么方法去解答呢？首先第一个我们需要去思考的肯定就是它是不是 arithmetic progression， 第二个是它是不是 geometry progression。 如果都不是的话，有什么万能的方法可以让你去解答这类型的题目呢？答案是你可以看它的 difference， 我用的这个方法叫做 method of finite difference。 首先我找到它的 difference， 虽然它不是相等的，但是我会拿到1、3、5、7、9、11，这就非常明显了。我知道我下一个肯定很容易找出来哦。当然我可以更 systematic 的再写下多一层，直到我拿到 constant 为止。拿到固定的数字过后，我就知道我的下一个数字是加2，拿到13 which means 39加13就拿到这题最终的答案了。 OK， 所以这个东西是很简单的。当然有时候题目会问的更高难，比方讲 find the 100th term， 第100个数字 of 这个 sequence， 这个要怎么做呢？那我们就需要用到一个叫做 generating function 生成函数的一个技巧。这个方法要怎样用呢？我会在我的奥数实讲课程里面跟你详细讲解。那我为你准备了多一道题目，这个题目呢是可以用我刚才所教你的那个方法来做到的。所以尝试做这题，然后把你的想法还有答案写在这个评论区这里。第8课 Modular Arithmetic 模算术，我们会学到的内容包括 divisibility rules 整除规则。就好像如果我们今天要找到一个很大的数字，这个数字叫做 n 是否 divisible by 9， 那我们可以做的事情就是把 n 的全部 digit sum 起来，找它的数字总和，然后这个数字总和如果是一个 multiple of 9， 那 n 本身就是一个 multiple of 9。 比方讲1、2、3、4、5、6、7、8、9，这个9位数的数字很大，我想用一个快速的方法知道它是否可以被9整除，我可以做的事情就是找它的 digit sum 等于45，由于45是可以被9整除的，所以我就知道本来的这个1、2、3、4、5、6、7、8、9也可以被9整除，这是 divisibility rules。我们还会学到的是 last digit analysis 还有 remainder problem。 那今天要跟你分享的呢是 last digit analysis， 一道在奥数里面很 common 的题目。如果你有学过，你应该可以很快就做到这题。所以我们要找到 last digit of 2023 to the power of 2023， 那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数字，你用计算机去按呢，你都会拿到 math error， 更何况奥数比赛不能用计算机。怎样做这题呢？首先 for last digit analysis 我们会做的第一个步骤就是其实我只需要去找到3 power of 2023， 前面的那个2020，我是可以无视它的。这边我放的这个符号呢叫做 congruent 同于，它是一个比较高级的表现手法啦。当然你不明白这个符号你也不需要写下来，总之你需要知道你要找3 to the power of 2023就可以了。那找这个3 to the power of 2023我们会做什么呢？我们会做的事情就是首先你可以去找到前几个3的 power 会拿到的答案的 last digit。比方讲3 cube 是27， last digit 就是7， 3 power 4是80， last digit 就是1，这样的意思。如果你再做多几个，你会发现到它是有一个规律的，397不断的重复397，以此类推。
所以这道题目就变成你只需要找到这个 power 2023的时候，它是在这个每4个数字重复一次的哪一个数字那里，哪一组。所以我们要做的事情其实就变成我去用2023去尝试去除4，然后找到我的 remainder，remainder 会等于3，所以我就知道我的这个数字本身它是相等于3的那一组的。它会是在这一组 which means 你可以看到这一组的所有的组员拿到的答案都一定会是7，所以这题的答案就是7，那么简单。这种看起来很复杂的题目，其实用奥数的方法很快就可以做到的。再来第9课 Advanced Algebra。so 无可否认，这个其实跟第一课都是 Algebra 的，不过我把它分成2个不同的课，是因为 for Advanced Algebra 会学到一些更深的东西，是基本上只有在中学的奥数比赛才会遇到的，所以我就把它区分开来。毕竟 Algebra 这一课的内容非常多，所以我们会学到的是包括 Quadratic Equation 啊、Binomial Theorem 什么来的。这是蛮多学生头痛的一个东西。Binomial Theorem 呢，就是我们会用 Pascal Triangle， 还有去找到它跟这个 Binomial Expansion 的 formula 之间的关系。还有呢，我们会学 Algebraic Identities， 就比方讲 Difference of Powers 以及 Sum of Powers。有时候在比赛当中遇到这类型的 Algebra， 如果你知道用这个技巧去把它 factorize 的话，会省你非常多的时间。但是我今天要跟你分享的是一个很容易的东西，叫做 Nested Function。这是我们的题目。这道题目是什么来的？就是我们要找到 x 的 value 是多少。这个题目难是难在它有那个 dot， 意思就是说这个东西是会重复无穷无尽次。那我都不知道我的2有多少次，我要怎样算呢？基本上是不太能够算得出来的。当然你可能会想到一个聪明的方法，就是用 brute force 尝试去找到 square root 2等于多少。square root 2如果你记得的话，它是等于 1.41， 所以你拿 1.41再加一个2，然后再整个东西被 square root， 你会发现这个数字是会逼近一个数字的，那你可以 estimate 它的答案。当然在奥数里面 estimate 会拿到的结果不一定准的，我们想要拿到的是真正的结果。所以要怎样做这题呢？它的 concept 是洋葱。想象一下，今天我们有一个无数层皮的洋葱，我扒掉这个洋葱的最外面的一层皮，其实我会拿到的是本来的那个洋葱。当然这个东西用洋葱来解释的话，因为可能你在现实中看到的洋葱是大概只有10层皮的，所以可能会比较难想象到一点点。不过你想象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多层皮的洋葱，那你每扒掉一层，其实它的改变就没有什么看得出来啊。所以这题的 idea 其实就是我思考最外面的那个 square root 成为我的洋葱皮，那里面的这个东西本身我扣掉那个洋葱皮，我里面的这个红色的 square 里面，红色 rectangle 里面会拿到的东西，其实就是我的 x 自己来的。所以这道题目可以把它变成 x 等于 square root of 2加我 substitute x 进去，那我只需要把这个 equation solve出来就可以了， which is 非常简单。两边 square 你把它丢去等于的其中一边 solve 这个 quadratic equation。quadratic equation 怎样 solve， 就算你没有学过，你也可以想怎样做。我们可以通过 Diophantine equation 所学到的知识去把它做一个 factorization。那 based on zero product properties， 我知道其中一个 bracket 当2个 bracket 乘在一起拿到0的时候，其中一个 bracket 一定会等于0的，所以 either x 减2等于0，或者是 x 加1等于0，我就会拿到2个答案，分别是 x 等于2，或者是 x 等于-1。在这2个答案当中，其实只有一个我会接受它，我会 reject 掉 x 等于 -1， 这是因为回看这道题目，我的所有数字其实都是 positive 的，我是不会拿到一个 -1 的答案的，所以我这题会选的答案就是 x 等于2，就解答到这一道题目了。Alright， 洋葱题很好玩的一个题目。最后一课 proof， 在奥数里面明白怎样 proof， 明白怎样证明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proof 的意思是什么？就是题目已经给到答案，你需要去证明这个答案是正确的。它听起来很像很奇怪 right？ 这是它的一些题目可以问的样子。比方讲 prove that if x is odd then x squared is odd， 它已经告诉你了x is odd 的时候 x squared 就是 odd 了，然后你要做的事情是给他一些说明去解释这个东西是对的。这是我给大家分享的其中一个回答题目的方式。所以你会做的就是写很多句子，很多的英文，甚至一篇 essay 这样子来回答这道题目。这个东西对于蛮多的中小学生来讲，尤其是马来西亚的中小学生是一个很生疏的一个东西，因为在马来西亚的 syllabus 我们是没有学到 proof 的。如果你要学 proof 呢，唯有当你上了大学，你去专修数学系，那你才有机会去学到 proof。所以其实很多马来西亚学生都不太会写 proof， 但是 proof 却是非常重要的。methods of proof 呢，证明方法有4个 basic 的方法，叫做 direct proof、contrapositive、contradiction 还有 induction。那为什么讲 proof 重要呢？
因为 for 一些比较高规格的比赛，比如讲 IMO 或者是 iMonster Round 2的这个选拔赛，或者是 OMK， 还有所有的大学的数学比赛，你会发现它里面的题目大部分呢都是 proof 的题目了的。所以如果你不会 proof 的话，那你在这些比赛当中就会很吃亏。而如果你会 proof 的话，你其实就已经超越了非常非常多的学生，在这个比赛里面你就有很大的优势了。所以 proof 也是一个非常重要、值得去学习的一个技巧。好啦，那我已经跟大家分享完了10个奥数会学的主要的 topics， 那本期影片的分享也差不多要结束了。最后呢，关于奥数这个课题，如果讲你还有任何的疑问，都欢迎你在评论区向我发问。最后，如果你认为这一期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可以帮我动动手指点一个赞，评论这个影片并把它分享出去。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分享，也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的分享。那不要忘了，如果你对我的课程有兴趣的话，可以在描述栏这边找到课程资讯，还有报名课程哦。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所有内容，我们下一期影片再见。